Hello，大家好。你们今天来干嘛 Hello，我们要来开箱毕业纪念册，是吗？对，我们的毕业纪念册。好了，没有，是我们的纪念青春纪念册。青春纪念册，但对我们来说是毕业纪念册。对好，纪念我们这段时间，第一手对不对？开箱一下。好，那我好兴奋！大家看一下这个封面和背面热腾腾，热腾腾。太好了，一翻就翻到，哇，你看，就是有这种自己在那边挖精彩的剧照，好不好真？的很棒哎。没有，就是每一个瞬间。而且好有质感哦。哎，我其实有一些它这个很像那种杂志，然后会有一种日式风格，是哇哦，哎，我就说日式就是这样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剪词，这个编排的这个方式啊，每个人都有我们的那种特定的颜色嘛，对不对？你看你，这有点像那一种以前要调查，就是谁喜欢谁，然后自己在那种笔记本上面写谁跟谁有关系。谁喜欢谁？这个徐启章彼此爱慕吗？应该是，好吧他打了一个问号，打了一个问号。他打了一个问号。哦，徐启章。这个问号根本是多余的。好有质感哦，怎么能？真的很好看。哦，我找到了。哈，我也哎呀，怎么好好好没关系，这个给你。好，我再找一个不然我们再往后。我再很难哦。好，我找到了，我找到了。我要这个。哎，这真的好好看哦。对啊，我哭得好惨哦。好，那你选哪个？你好温柔我往后看。哦，这张也太赞了吧！哦，这个也好棒哦。哎，等下这张看起来为什么是我好像你欠我钱一样的脸？那是笑深情，怎么欠你钱？哇哦！哎，超漂亮啊，像那种大型演唱会。哇哦哇哦哇哦！好，我知道我要选什么了。以后人家之前有蛋糕之吻，我们就叫土托鱼之吻。好，我知道我要选什么了。我选到了，我选到了，我选到了。哦，这好像结婚照，爸爸妈妈的那种。对，不要对，支持你讲。好，你先讲。好，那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一场，好不好？那给大家快速的看一下这一场戏，谢谢。就这场戏，因为呢，这场戏是我们我还记得很清楚，放年假前的最后一场戏，然后那一场戏我们拍的非常的痛啊，就是那时候想了非常多的东西，然后试着让自己带入那个情绪，然后我觉得我那天真的是有被他温暖的眼神温暖到，含情脉脉的看着我，然后其实我当下在讲到他爸爸那件事情的时候，真的很。就是觉得哇，我真的不该讲这件事情，尤其是因为他又很，就是跟他家人感情很好，对，所以感觉这句话真的很伤到他，所以印象非常深刻。我喜欢这里这一张的吗？喜欢这个，是哪一张？哪一张？这太棒了！你看，整页我都很喜欢。我最喜欢这一个啦，这个光太美了。我喜欢青道的，我喜欢这个。哪一个？这个，就我嘴巴就打很开，就是土。可是没有，可是很性感呢。就是原来你喜欢打开一点的。就是那以后我就是你知道整个有一种想捏的感觉，所以我最喜欢这一页。应该不而且这一场是我们没有公开的文戏。Andy 真的很棒哎，喜欢吗？非常喜欢，真的是一本很棒的书，我觉得一定要买下来，一定要买下来，请大家一定要去买哦，支持一下我们，然后跟我们分享一下你们到底抽到的是我们还是他们呢？对，这真的一定要买。OK， 拜拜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刚刚进来，你知道我要你讲什么？哎，你好厉害！你说我们还是对啊他们？真的吗？对啊，我以为你讲什么哪一组，我意思哎，厉害。那私信希望你抽到我们。耶，没错。拜拜。头抬起来，拍照，耶一下。哎，你抽到？哦，抱歉。